是我第801次坐进一架飞行器的客舱。我想说，在体验过这架卧飞成功的 AE200之后，我已经记不住载体客机的公务舱到底长什么样了。这是吉利旗下的卧飞长空研发的纯电动垂直起降航空器 AE200，8轴内4轻转，这个构型真的很有那种鱼鹰飞机的视觉冲击力。一进入这次官方发布的设计座舱，空间真的好大，云端座椅还有一键零重力、4项电动腿托、随动扶手、升降头枕，这些都是豪华配置。然而这只是基础操作，亮点就在这个中岛上。只需一键就可以在第2排和第3排之间灵活移动，而且连冷藏箱都配置了。想喝饮料的不用再等乘务员了，您随时就能拿。咱们再看客舱内部，包边的设计呢都是圆角的，这样在出现颠簸或者紧急情况的时候，就可以降低乘客的碰撞风险。这个4点式的安全带也能全方位的守护旅客的安全。航程可以达到200公里，巡航速度大概是248公里每小时，只要16分钟就能从成都到达青城山景区，可以说很省时间。这也是我头一次在低空飞行器上见到如同头等舱一般的配置。那么舒适感它有了，在安全上它也同样重视。大家看这精心设计的舷窗结构，可以降低视野盲区，无论在垂直起降阶段还是巡航阶段，都能确保飞行员有宽广无障碍的视野。这个设计很好啊，毕竟安全才是重中之重。目前官方表示，力争在2026年取证后开启商业化运营。感觉这架飞行器在川渝地区还有江浙沪地区还是很实用的。OK， 那么你会去选择搭乘这架纯电动的 AE200飞行器出行吗？